大家好，我是阿阳老师。首先和大家玩一个小互动，评论说说你玩第5人格时第一次使用的角色是什么。当然，阿阳老师最开始玩的是艾米丽，毕竟护士小姐姐嘛，上得了厅堂，下得了厨房，前可以救死扶伤，后可以跟监管者皮，跟监管者浪的。虽然阿阳老师没玩多久，但是看到其他主播玩了，深知这个游戏的精髓呢，就是皮就是浪，和监管者分分合合，演绎着一场场感情大戏。好了，开局我轻易的修完了一个电击，在荒无人烟的野外一个人走了好久，这其中的寂寞有谁能懂啊？一个队友都没看见，看来得找监管者修炼一下我的皮下皮之术了。心跳陡然加快，前方高能预警，看来监管者已经在附近了。嘿嘿，终于是看到你了，别以为你拿这个鲨鱼棒棒我就怕你，来追我呀！如果你追到我，我就让你嘿嘿嘿。大哥，我刚玩，你先让我皮一下行不行？别看我身体娇柔，我翻窗也是很灵巧的。监管者大哥，你人呢？你咋不追我了？我可是萌新呢，我就翻一下墙，你就不追我了？你是不是怕我？你怕我，你干嘛还追我？你肯定是怕我。你怕我你就直说啊！你不说我怎么知道你怕我？哎，监管者大哥，我在这儿啊，我在你背后，你回头看我啊！你是不是眼神有问题啊？你眼睛有问题，你找我啊！我是护士啊，我有滴眼液啊，只需一滴，轻松看到我的美。监管者大哥，你走慢点啊，我跟不上你啊！哎，监管者大哥呢？你人跑哪儿去了？把监管者大哥给跟丢了，队友又找不到，我一个人在这野外好恐怖的呀！难道又让我一个人孤独终老吗？有没有人来陪我呀？哎，看到一个护士小姐姐，喂，小姐姐，你哪人呢？喂，小姐姐你别跑啊，咱们俩做个伴一起走啊！哦，原来是监管者在后面追呀！别追那个小姐姐了，追我吧！我们继续之前的翻窗练习。来，你过来，就是这儿，来，你砍我！对，看我的淑女跳一下就很开心了。这还有一个木板，监管者过来陪我练习一下这个木板。喂，监管者你别跑啊，我在你背后啊。这回咱们不翻窗了，咱们练板子。哇，监管者你这有点过分呢，追我一个人还不够，你还跑去追那2个小姐姐，你是想双杀是吗？你看你贪心吧，2个人都追不到了。来追我，我肯定不乱跑，我一个人多无聊。我这边有个木板，你陪我练一下木板会死啊！看我砸！哎，居然绕到我这边了！别打我，让我翻过去。好了，咱们继续。监管者大哥，你人咋又不见了呀？真的是游戏体验贼差，队友找不着，监管者也不鸟我。我是谁？我在哪儿？我到底要去干嘛呀？闲逛了好久，看到其他队友都跑了，就剩我和监管者独享2人世界了。但是找了他半天也没找到，真的是寂寞郊外冷啊！监管者你活该单身，我要开密码走了。喜欢视频的小伙伴们一定要记得评论转发，千山万水总是情，点个关注行不行啊？那我们下期再见喽。